注意到几，好，注意到我这里一下。好，现在站的这里是路口，那如果你要拍照的来宾，请到我这边一下。路口的左侧栏杆跟右侧的栏杆，好，到绳子这里，这两边都是可以拍照的。那等一下进去之后，如果有要参加的来宾，手机、相机、还有贵重物品一定要收起来。好，因为我们的妈妈一天上厕所的次数高达16次以上，那如果你在里面拍照的话，或者是在路口处拍照的话，当工作人员发现的时候，跟你说快跑的时候，你只剩下2秒钟的逃难时间。那如果你在路口处拍照的话，里面的来宾甚至工作人员是会来不及出来的。那所以妈妈跟来宾，等一下进去之后，手机、相机还有你的贵重物品一定要收起来。那下来还有来的，下来的来宾都有洗手了吗？都有洗手了哈。那我现在教你们怎么挤牛奶，来，来宾双手救一下，还有你不光转移到我这里一下。来，接一下你们双手，还有不光转移到我这里一下。来，一只手帮我比一个赞，啊，过来。啊，一只手放比一个赞，反过来，哎，都看得到吗？都看得到哈。来，另外一只手帮我比一个 ，OK。来 ，OK 的这个手，哦，中间这个虎口处，请你帮我牵紧。另外一只手，好，帮我用力的牵紧它。好，牵紧它之后，你的中指还有你的无名指两只手把它往下按压，牛奶就会出来了。还有两个动作，麻烦各位来宾不要做，不要牵了之后往下拉，也不要这样子转它。好，他们不是水龙头，你这样子转他们，他们也会烫哈。那等一下挤的牛奶是入口处两头，哦，入口处的两头进去之后。接下来挤完之后，沿着这个路线走出来。